哎呀，你说这荣大少爷怎么忽然心血来潮，专门挑咱们几个人开什么乡里会？我听说这个荣家大少爷游手好闲，是个绣花枕头，这么多的合同和账目，他能看得懂吗？恐怕他是在他爹面前演出戏，糊弄他爹吧？啊！大少爷，您来了。嗯。哎呦，家上，家上啊，你怎么想起来要开个乡里会啊？有什么事打个电话招呼一声就行了。你说还麻烦这些叔伯们大老远赶回来。是，我觉得有些事情还是当面说比较好。坐吧。啊，发下去。这上面都有名字，你们自己找一下。我看看这支票啊！这怎么是欠条啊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我根据荣氏商行历年的合同、采购单、报销单等文件核对过账本后做的一个账单。有些乡里欠了商行的钱，有些乡里给商行赚了钱，这我都看得一清二楚。希望有些人可以把欠的钱补上，赚了钱的乡里，我会根据比例给大家分发奖金，就是这么一回事。这是奖金？怎么能这样啊？你凭什么说我们欠商行的钱？我们每本账和商行里的会计们核实结算过，而且荣老板也签过字，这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账是平的。你一开口就说我们贪污，这是侮辱我们的人品，怀疑我们跟随荣老板做事的忠心。就你一个毛头小子，别想骑在老子的头上撒野！对呀，对，凭什么怀疑我？就是，你先听听自己几斤几两。太不像话了，年轻人不像话。账本27651，这上面记载了一笔关于丝绸西运出国的买卖，成本价格是7980块，人工价格360，航运660块，成本合计是9000块整。这批丝绸最后卖了12000，为商行盈利了3000块。没错，这是我的账。可是这笔账上的劳务费用十分可疑。上海的人工费用平均1个星期是1块钱，你是雇佣了30个人，装货装了3个星期，卸货卸了3个星期，这批丝绸有好几吨了。还有，你作为乡里，如果劳务费用上出了问题，人工效率极低的话，你完全可以从劳务费用中扣除误工费，为什么没有明示在账本上面？这个，对了，这其中还包括外国人的劳务工费。英国公司一向是用外籍劳工，可这外籍劳工的费用比上海的低多了。哦，家上，这个你就有所不知了。这笔账呢，还包含劳工的伙食费、监工的监工费。对呀，我可以摸着良心说，这笔账没问题。就是没问题，没问题啊，没问题。好啊，那我们就来聊聊你丝绸采购的部分吧。你是从杭州的桑园里直接采购的这批货，没有中间商赚取差价，对吧？对啊，我这也是为了商行着想，直接采购可以降低成本。前年南方干旱，桑树枯死，这丝绸供不应求，价格翻了1倍。但是去年雨水充沛，这价格理应降了下来。这批货是你去年采购的，但为什么付的是前年的价格？我已经找桑园的老板核实过了，人家的账上清清楚楚地记着，荣氏商行的采购价格是4900块，还有100块钱你以车马费为由，直接从柜台拿走了现金。如果这还不足以作为证据的话，那这航运费简直更加可笑。我也从各位乡里的账上查出，同一艘船、同一时间还有别的货物运送。这丝绸十分珍贵，占地面积也比较小，所以这航运费几乎就收了一个最低价，不是吗？
家上，你听我解释。这个事情呢，荣家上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啊，干嘛呀？我已经派人把门从外面锁上了。如果你们想出去，就把这欠条给我签了，老老实实把吞进去的钱全都给我吐出来。届时，你们向我爹告状也好，或者是报警说我非法监禁你们也罢，我都不会拦着你。如果觉得冤枉，或者是账有什么问题，我可以一笔一笔陪你们对清楚。但是如果拒绝签欠条，我会把所有的证据都提交给法院，以经济犯罪的名义起诉你们。到时候可不是补上欠款就能解决的了。不是，有话好好说嘛。好商量嘛。好，我签。别说了，这很棒。大少爷。唉，家少，不知你能否如我所愿。There are no birds in the sky, but I have flown.大少爷，滚开！你怎么说走就走了？都辞职了还不走，赖着做什么？我白天就想问你，你好端端辞职干嘛？我白天不是已经跟你说了吗？工作任务已经完成了，又惦记父母，怎么就不能辞职了呢？荣太太也没说什么呀。是他让你走，我没让你走。